哎，我去，这个迷你小空调也太给力了吧！空调淘汰了，以后在炎炎的夏日，再也不用开空调，也不用吹电风扇了。有一位00的研究生带领团队，历经38年的风雨，研发了一款高科技的产品，从零上50度的房间瞬间下降到零下90度。我们家做了一个巴掌大的一个移动式空调，不费电啊，1年1度电。像我们这个是从德国进口的 PVWC 纳米智能技术啊，直接一体成对，它是一步到位，直接降温了。这东西真有这么好用吗？咱们买来试试看。到手价格，嘿嘿，你们肯定截不到。这个迷你空调就长这样子啊，还是挺小巧的。附带一根数据线，这儿有2个开关按钮啊，一个应该是风速调节，另外一个跟小太阳似的是什么，咱们还不知道。这儿是插电源线的地方啊。哎，你看这背面确实有点空调的意思啊。但是这么小的一个东西，制冷效果真有这么夸张吗？咱们赶紧去测试一下。现在的室温是21摄氏度，咱们打开开关试一下啊。这是1档的风力啊，看起来还不错啊。这是2档，这是3档的效果，怎么感觉直接对着吹风这么小呢？它的距离到屏幕大概也就60厘米不到吧，风力就比较小了。这么感受的话，就像我们普通用的风扇的1档差不多。这里没多凉快，这个。为什么呢？张叔叔仔细研究了一下这个产品手册，原来它这里面啊加满水，底下这块呢要抻出来，把这个棉片啊放到冰箱里，相当于冰袋的作用。这个就叫专业。嘿嘿，拆都拆了，咱们看看里面什么结构啊？等等，这就只有一个风扇吗？张叔叔应该没看错啊，这结构也太简单了吧？先不管那么多了，咱们给它灌点水试试看啊。来，大家看一下啊。哎，你们看到了吧？这冷气挺足啊，但是上手感觉一下你就知道了，实际的温度并没有降，还是21度，它只是多了一个雾化的功能，假装看起来像吹冷气一样。这款迷你小空调呢，张叔叔给大家测完了，风力小不说，用起来还特别麻烦，效果也不好，妥妥的智商税一个，谁买谁上当啊，不推荐。